只要被抓到，因为你写出来的书状，人家一看就知道是不是你有抄袭嘛。在美国的法学院里面，你只要连续5个字到10个字跟别人的语句是一样的，他就会看你是不是有引注。那如果没有引注，就是一个学术伦理或司法伦理的问题。那在美国，他只要学生被送学校的纪律委员会，那个学生是不能考爸，不能考律师的。所以美国的学生对这个是非常非常在意，大家知道那个东西、那个规矩是不敢去突破的。那我之前都跟你们说，不准你们上网去搜寻，那你们都把我的话当屁嘛，对不对？好，那已经来不及了，反正你们诉状也都交了，所以接下来第2件一样，请审判长开始指挥法庭诉讼。好，那我们就本件开庭哈。那上诉声明，上诉这里原判决我们坐下来讲就可以。好，对，现在都坐下来讲好。原判决不予上诉人部分予废弃，上开废弃部分被上诉人应将原审起诉书附表所示之物还予上诉人，如不能返还上诉人，应赔偿新台币250万元及自起诉状上可送达1日起经常日止，按年息5%计算之利息。然后第1审及第2审诉讼费用由被上诉人负担，上诉人愿公担保，请准假释期。对上诉人部分，上诉人上诉跟假执行申请均驳回，第2审诉讼费用由上诉人负担，如受不利判决，愿公担保，请准予以假执行。请原用我们答辩声明状。那上诉理由？稍微讲一下，就是事实的部分，前审有争执说那个东西是系争财物是人留存于系争房屋内，然后是否为被上诉人所侵占。然后就是前审的话，梁宣慧和庄圈家已经说明7月31号的时候东西都还在。然后刘全年也说过，提早下班，所以我们陈述就是告诉他们说，已经暂停假执行了，可以提早下班，东西先不用办。而且这些东西虽然说没办法直接证明说被上诉人那个什么有把我们的东西系争财物给丢掉，但是也可以当成一个间接事实，可以推知说那时候东西是还在。而且那个什么，之前翁圈一警察也曾经说过，就是那时候他去那个我们曾经报警的时候，翁圈一警察也说，被上诉人自己也承认说他们有丢过东西。所以说之前那个是否系争财物是否留存在系争房屋当中，而且是否有为被上诉人所侵占的事实，应该是不需要应该是没有什么争执的，你是可以认定。然后说上诉理由，另外一部分就是有关于那个强制执行的部分，我们认为这有胁迫之余，因为他们所以强制执行和订阅手段虽然都是合法的，但他们的目的这个和手段之间的关联性的话，应该是有失衡平，应该是就有不法性。然后所以他用这种方法强迫我们签订的契约，应该是有胁迫的情形。然后我们主张那个我们要撤销，然后该契约为无效。然后就是我们曾经有签约过那个什么抛弃的部分，抛弃所有权，预期为搬迁抛弃所有权的契约。这时候我们认为说，因为后来高院我们积极抗告，原本的担保金是需要约定是5000万，但是我们现在高院积极抗告，然后根据101年度抗字5859号的担保金已经大幅调降，所以说这时候我们认为应有刑事变更的原则适用，该抛弃所有权契约的那个约款应该为调整，所以说我们认为那个抛弃所有权的部分应该予以调整，我们并未抛弃所有权。然后再来，如果说就算上开契约都是有效的，但是按权利滥用者，就是它效果应该是权利失格，然后不生该行为之效力。而我们认为说，就是那个约款的目的，应该是指在强制执行的时候呢，如果那些财物能留存于系争房屋当中的话，可能会有所有权那个部分的争执。但是既然现在我们已经公担保免为执行的话，这时候他使用这个约款利益已经不存在了，但是他这个时候能使用这些约款，让我们这些财物通通
统统把它丢弃掉的话，这样他所得到利益和我们受到损失已经非常悬殊。这时候应该有权利滥用之余，然后台湾最高法院的71年73号判决也有判例，所以说我们认为应该有权利滥用歧视。那个对照主张，我们抛弃所有权的话，应该是没有理由的，所以我们请求被上诉人应该返还弃征财物，如果不能返还的话，应该依法第184条影响前端负赔偿责任。那对上诉人这边的答辩内容，我想还是针对本案的事实，我想先做一个概括的一个扼要的陈述哈。我想续征的一个租约是在100年的12月就届了，届满了之后就产生一个签让这个要租赁物的一个义务在。那在租赁之前呢，我们也通知上诉人说我们不再续租了。那上诉人意思是说呢，他还要再续租，希望我们再给他延期。那这个是我们被上诉人所不同意的。那这样的状况之下呢，他又拒不搬迁。那这个续征租约我们是用公证名义，有做公证过的。所以按照公证的这个公证法来讲，我们直接就拿这个续征的租约书为执行名义来做强制执行。那在强制执行的时候，其实坦白讲，也历经执行法院7个月的给予他的自动搬迁的时间。那我们试问上诉人，在这7个月的时间，他们分文租金未付。如果如他们所主张是说租金还存在，租约还存在，第一个一定要有付租金的事实。再来，法院给予7个月的长达给他们自动履行的期间，他们还是在继续做生意。那刚刚他口口声声说我们有权利滥用，我们不晓得这个权利滥用的性质是在哪里，怎么去做这个解释？再来有所谓的提供担保金的事实来讲的话呢，我们是在7月4号法院到现场执行点交给我们。只不过在现场的时候呢，上诉人是说还苦苦哀求，是说他们有接了一些单，希望把它做完，希望能够延到7月9号再来这个自动搬迁。那当时候呢，坦白讲，我们也体谅法官跟我们也体谅说，既然他们已经接单了，就把生意给做完了。所以在7月，我们也允许他，就说到7月9号才把这个东西清空。但我想我们是一个善心之念，没想到影响到后面，就是说他们去申请了一个叫做公担保裁定。那公担保裁定其实是在7月4号点交之后，裁定书才下来。那裁定书下来，他们认为那个担保金过高，他们又去抗告。也就是说，我们今天已经完成点交之后，他们去申请这个公担保裁定。那这个裁定呢，已经是在执行程序终结之后。所以当时他们去申请停止执行的时候，执行处也有回函给他，是说你的公担保裁定已经在我执行程序之后不生效力。所以我们才他们要提起一个所有户返还请求权，我们认为是说所有户已经按照我们当时原本的契约还有执行的时候，我们都有约定的非常清楚。如果逾期不搬迁呢，他就要抛弃所有权。我想这个文字写得非常的清楚，就是抛弃所有权。所以在后来呢，他又跟我们是说希望能够延期到7月31号。那7月31号我们也同意了，但是7月31号之后，我们到现场去看呢，还是一大堆废弃的东西，甚至一些打包的东西都在现场。那在被上诉人的立场呢，我们当然是按照我们当时的执行法院给我们的命令，我们就把它当作废弃物给处理掉。那今天上诉人，我想本案的争点他也提到的，刚刚有几个争点。第一个，这个东西到底在不在？我想就一个举证责任来讲，他要先负一个举证责任的问题。那我们看到本案它是拍摄了一些现场的照片，但是来讲的话，那个照片有显示的时间是不是现场的时间？虽然有些证人是说我们在搬迁的时候没有打包，我们有看到一些东西，但是这些东西是不是就是照片所示的时间？我们觉得有疑问。所以这个在原审的时候就认为是说这个东西是不是存在的，还有疑问。再来是否有权利滥用呢？权利滥用来讲，我想原审法官也写得非常的清楚。我们一再的容忍，造成他一再的损害我们的权利，所以法官也认为说这个没有权利滥用的问题。那我们今天也看到上诉人刚刚突然主张的是说，他收到胁迫要撤销，契约要无效，我们就要问上诉人的，请问我们是在什么时候受到所谓你受到我们的胁迫？你要撤销是撤销哪一个契约？我们完全是按照公正执行名义，按照法院的执行。我不晓得你刚才讲的这个胁迫是要撤销哪一个契约？再来，所谓情势变更原则来讲的话，我想提上，我们现在已经是到2审的程序了。
按照民事诉讼法的规定，在二审是不能提出所谓新的攻击或防御方法，或诉的变更或追加。那我们刚才听到似乎是要主张所谓的刑事变更原则。那刑事变更原则，我想已经涉及数字变更追加的。那他刚才所说的，我知道我们民法规定，或是民事诉讼法所谓刑事变更追加的话，是一个形成之诉。那形成之诉，你是要变更你原本的声明吗？刚刚我听起来好像上诉人是要返还，并没有任何的变更或废弃、增减原本的什么这样的声明。那是不是有符合这个刑事变更原则的适用？这个可能要再提出，上诉人可能要再做说明的。另外还有所谓刚刚所讲的一些权利滥用，我想刚刚也讲得很清楚了。我们来讲，就按照法律赋予我们的权利的行使方法，并没有任何的权利义务的违反。那以上跟庭上做报告。我们把几个事情做一个厘清一下哈。第一件事情就是，被上诉人这边啊，对于上诉人这边主张说系争的物品啊，由被上诉人这边占有，是不是有这样的一件事情？跟庭上报告，系争物品的占有来讲呢，我们是认为是说，在7月31号以前是他们占有中，我们没有任何占有。在7月31号之后。7月31号当天，我们就当作废弃物把它处理掉。所以你们是把它认为是当作废弃物处理掉？是。我们把这一点先确定了。然后第二件事情呢，我们想要请两造这边确认的就是，刚才那个上诉人提到说你们有提供担保金啊，提供担保金，然后作为那个停止强制执行这些相关的一个说明。那我要问一件事情，你们到底有没有提供担保金？有啊，高那个法院裁定之下。不是我是说裁定是一回事，你们有没有提供担保金？不是法院裁定下来说有你，那依据在哪边？因为我如果没有弄错的话，那个被上诉人这边有提到一个事情，就是因为强制执行的案子已经终结了，然后你们虽然有提起那个什么那个停止强制执行的这些申请，要提供担保金，但似乎到目前为止你们都还没有提供担保，所以这部分的话，应该是要再做确认的哈，做确认这样情形。然后第三件事情就是有提到那个抛弃所有权的那个，应该在7月4号的时候，你们有签订一个契约吗？对，执行笔录有写。执行笔录上面有提到那个抛弃所有权这个契约，这个抛弃所有权，如果说借期没有搬迁的话，要抛弃所有权，这部分的话，那个上诉人如何证明说被上诉人对你们有胁迫的那个意思在？对，从举证责任来讲，你们要证明，而且那个是公文书哦，而且写在笔录上面是书证哦。就是7月4号的时候，就一起去点交嘛，对不对？那去点交的时候，其实如果说就是让我扯一下，就是前面，就是如果说像前面就是有没有担保这个部分，就是先回到前一个问题，这个部分的话，因为根据笔录里面，它其实就是我们的那个委任人，他是说，就是他直接跟员工讲说，就是不用搬的那个裁定下来啊，按照他在笔录里面所说的那个意思，一般就是我们是认为说他已经提供担保，那至于说他是否已经提供担保这件事，我们不清楚。可是在他那个时候，因为他就是如对照律师所讲，就是说，我们是求情，然后请求说让我们就是再延嘛，对不对？那再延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应该是说，就是一般人遇到法律问题已经慌了，所以他变成他这边也请求，那边也请求。那如果直接找就是一群人去点交的时候，对他心中就是心理上应该会造成一定的压力。然后我们是认为说，在这里是不是有胁迫之余这样？对，那我们是就这个为就是讨论，那就是事实上可能没有，可能有这部分就是。法官依法判决。被上诉的部分呢，就这个部分，他们主张是有胁迫。我想这样，刚才庭上有说，这是一个执行程序，也是个公权力，又是公文书的状况之下，我想是不可能有这个胁迫的行为。
那我想这个都是上述的一个谢者的一个抗辩的去。所以被上诉人这边没办法提出那个有提供担保的这样子的一个证明哦。其实这个案子上诉人是有提供担保，只不过他的执行担保的期间是在执行程序之后，7月4号执行完毕，他们是在8月3号才去做担保的采地的提供跟提存。8月3号。对，所以这个案子是8月3号才做提存。我想这个卷内我们资料都有，非常的清楚。然后搬迁是什么时候搬迁？他们其实，在7月4号的时候，我们也考量到说，上诉人之后，如果说在执行处没有到场的状况之下，我们怕日后我们自己私底下在做点交的时候会有所冲突，所以7月4号在执行点交的现场，我们就跟那个事务官有表示说，当天就是一个点交的，只不过是说给他们缓一下，让他们把有价值或把有生命的程序给做完。所以当时候7月4号是注明说已经完成点交了，而且我们也要求现场先把现场的钥匙先交付给我们，所以本案的点交日确实是7月4号。然后他们提供担保的时间是在8月3号，然后你们那个8月5号、8月6号的时候去清理现场。在8月隔天我们就去清理现场。就8月5号、6号的时间。对对。那个是后续，我们有请搬家公司也去做一些清理。那跟庭上的报告，其实他在做一些所谓的申请担保的裁定，或者事后的抗告，还有这个做担保的时候，我想被上诉人是都没有被通知的一方。所以说就本案来讲，也没有如他所说，我们知情啊、权利滥用啊、故意说要把这个东西给这个丢弃掉等等。那卷内的资料，大家应该彼此之间所提出来的强制执行卷，应该大家有没有意见？对啊，你们有调查强制执行卷的内容看吗？梁兆有没有意见？没有意见哦。然后梁兆所提出的那个什么诉状所检出的证据有没有争执？没有争执。没有争执。好吧，那我们本件大概言辞辩论也终结了，那我们就定5月31号宣判了。假设我旁边有2个人，好，所以现在上去程序。好，谢谢班长。好，接下来我们请陈淑贞律师先帮我们今天2位同学的表现，包括诉状跟口语答辩的部分做一个点评。那最后再由审判长帮我们做点评。那请陈律师开始。我想这个是一个实习法庭啊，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难得的经验哈。当然大家可以看得出，可能我的气势会比较烈。好，那我觉得还是要给这2个学生要鼓掌哈。我觉得还是有做功课，只不过可能是说对事实的了解，可能还要再认真一点。比如讲，审判长在问说，到底有没有提供担保裁定，这个原本的卷内资料就有，所以不应该产生质疑。就如同日后如果真的是这个案子是你委任的事实来讲，任何审判长所问的事实，都一定要能够马上答得出来。我想说这个是作为一个代理人或者是辩护人应该要有的一个基本的一个认真的一个态度，就事实陈明一定要懂。那如果是法律方面的一个答辩来讲的话，其实来讲，我们其实可以不用做那么立即性的主张。如果这个是你不熟悉的区块，甚至是觉得是说马上在庭上讲出来会有任何的对我们会有负面的影响的话，其实你可以跟审判长说，审判长有关这法律的方面是不是容许我们再以诉状做补成？我们会再详细的，就这个事实的构成要件或法律分析，我们会再具状补成。那一般来讲的话，审判长都会同意的。那我还是给这2位肯定，但是还要再认真一点。那我觉得说还是要自信的，因为坦白讲，这个案子是你们熟悉的，你们一定是比台下的这个学生上课来讲，你们是最清楚事实，所以你们在讲出来，不晓得是不管是不是。